醋味三丝。那我们需要的材料有洋葱、甜椒、香菜、鸡胸肉、糖、盐巴、1/2匙的酱油、白醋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要做第一道菜是醋味三丝。好，那我们首先把我们的甜椒及洋葱洗净。好，再来我们要将甜椒切成丝。好，那再来我们要将这100公克的鸡胸肉切丝。再来我们要做醋味三丝的调味料，我们需要的是糖1大匙，白醋2大匙。还有1大匙的水，酱油1茶匙，然后盐巴是1/2小匙。那就把刚刚加入的这些调味料拌匀，再将刚刚搅拌好的调味料拌在刚刚的这些三丝上面。那再来放入刚刚切好少许的香菜，好，然后再来将它拌匀。搅拌均匀之后，那再用保鲜膜把它包起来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入冰箱冰镇2个小时，它就会更美味。